睡眠是身体修复的时刻，但如果你睡着时打呼，呼吸一再中断，大脑其实在默默受伤。韩国科学家发现，中重度睡眠呼吸中止的人，脑微血管出血风险高出2倍，也更容易中风与失智。别让疲惫的夜偷走你的脑健康。规律睡眠，及早治疗，让呼吸回归平静，让脑真正休息。